今天呢，小编用很快的影片为大家介绍一下，当您在家中的螺丝起子头当使用久的时候，它的磁力起子头的磁力消失的时候，应该怎么办？那首先可以看到这一个呢，是我们刚出厂的螺丝起子，它其实都是有副磁头，磁头都是有贯磁的，所以它都可以吸得起来，可以把铁钉吸得起来。但是呢，可以看到，当使用一阵子之后呢，它可能随着时间使用太久了，它其实是不太吸磁的，这个也是不太吸磁的，几乎都是无法完全的把这些螺丝钉吸起来。这时候呢，假如你家里有像这样的比较强力的磁铁，就是像挂钩型的，或者像一些女生的包包或者是硬碟，废弃的硬碟里面有的强力磁铁呢，你都可以把它拿出来。那只要把起子头放在磁铁上，这样子的摆放，然后不要去转动它，它们磁铁里面的磁力的阵列开始移动，移动之后呢，它的磁力就会有恢复了。那恢复的大小呢，取决于这一块磁铁它磁力的大小，它磁力越大，你这个恢复磁力的能力就越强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好，我们这样一阵子，可以看到，诶，它已经可以吸起来了。可以看到，它的磁力已经恢复了。它就跟我刚刚说的，它磁力恢复的大小取决于这一块磁铁的大小，磁铁磁力的大小，可以看得到。好，以上就是很简单。假如你在家中呢，想要快速的恢复起子磁力的一个方法。